自助餐你们都吃过，海底捞的自助餐你们绝对没吃过。哇，这个鱿鱼！今天是4月30号，禁渔期的最后一天，我们挑战一下去海里面搞一趟免费的自助餐。给它照亮一下，我们来钓一下鱿鱼先，半个钟后我们再下网。哦，这个来，你看那个墨水，太过瘾了。这种鱿鱼呢，你不钓它的话，它明年也没有了，它活不过明年的，它就长这么大了，这条够力。哇，激情四射，喷的到处都是黑麻麻的，这鱿鱼坏得很啊，过瘾啊！这个挂到山子了，这样就看到那底下的鱿鱼是有很多在下面才能这样挂到它，中放下去就咬。哇，个个的个头都是这么大的，太新鲜了！这个鱿鱼刚出水的鱿鱼就是这种凶猛的，钓那么多条你都没钓一条，哇，大条！这里面都是有籽的，你看透明的，装了一肚子坏水在里面。刚刚钓了半个小时，我们现在把网放下去，来装上这个红单，把它搞过去。哇，大群啊！哇！在海边水里面捞鱿鱼啊，这一网啊，有个10就8斤了，搞不上来了。哇，真是鱿鱼！看两个天，继续捞，简直不要太过瘾了，就像海上捞钱那样。马上自助餐啊！一下子这么多，红单开，鱿鱼就浮上水面。哇，爆网，直接实现了鱿鱼自由啊！海里捞鱿鱼，来，海里自助餐。海底捞自助餐啊！哇，这小管新鲜的，你看抓了这么一大群，一下子网就装不下了。像这一网爆网，直接1800块钱到手，20斤打底在里面。自助餐你们都吃过，海底捞的自助餐你们绝对没试过。哇，这个鱿鱼漂亮，在里面蠢蠢欲动啊，直接新鲜的喷墨水了，根本捞不完啊！哇，爆网，都是漂亮的一口油。这种的话一口一个，都是带一点点籽的，白色的，一口一个鱿鱼，继续捞，根本吃不完啊！爽，太爽了，今晚。这跟在菜市场进货没什么区别了，菜市场进货还要钱，这个进货不要钱啊，一坨一坨的上，这一抄网上来，直接笼底都满了。刚好这边的鱿鱼也熟了，来点灵红料开吃，色香味俱全啊，黑麻麻的。有文化的鱿鱼搞进去，海上的海底捞就是不一样，跟其他的自助餐不一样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这里面鼓鼓的都是有米的，这小管。我说的很咸的，对吗？咸也不影响它鲜啊，确实好吃。后样。